经可不可以延续下去？因为现在的人，现在的人都较长寿了哈，都活得比较久。活得比较久的意思就是年经要领得比较久，所以年经每一个国家都赶快都面临年经破产的问题啦。只是我们的军公教，那你破产的日期比较近。问阿扁啊，台戏诶，总统都有在讲这项代志啊，连李登辉时代都有讲，我们要做年经改革。但是问李登辉、陈水扁、马英九都做不出来。阿扁啊时代较困难了，因为咱的国会没有多数啊。好，阿咱今嘛都爱做，咱那不做，军人年金2019年就破产了。我们如果让下一个总统、下一任立功，就蔡英文，蔡英文你下一任再做，那下一任再做，国家负担多加好几千亿了。所以袂使等的啊，一定爱做的啊。我嘛知影讲做这個，咱的着想，咱的得失啦。但是为了国家，那一定爱做的呀，所以我们也决心去做了年金改革。啊，咱的年金改革虽然讲过程当中有很多人感觉很不好，但是我要跟大家讲，全世界国家，尤其是民主国家，做年金改革一定发生暴动的。但是咱这个社会没有发生暴动，为什么？第一个，我们社会比较成熟。真的啊，第二个，我们真的花很多时间沟通，而且我们年金改革的方案也尽量去照顾退休人的他们的生活，所以虽然说有很多人抗议，但是我们还是把我们年金改革做完。啊，这个事情我做了后，很多的国家都来问说我们是怎么做得到的，他们也要来学，很多的民主国家都要做年金改革。这个是逃不掉的事情，所以我要跟大家讲，咱的民进党的政府、蔡英文的政府下定决心，一定要做这件事情，因为对咱的国家来讲很重要。因为安呢，咱的国家的财政将来才不会有地雷嘛，有那个不定时的炸弹。你若讲有一个地雷啊，不定时的炸弹，它炸开的时候，国家财政就完了啦。所以这项代志。对咱国家的财政是足重要，足重要。啊，第三，我要甲大家讲，咱用三年拍一个基础，咱的现在的经济基础是很好的哦。这几年来，我们的经济是这样稳定的，每一次都往上走哦。我接到这个政权以来，没有负的经济成长，都是净经济成长，每一季都是经济成长。啊，咱经济成长是稳定。所以咱的税收，我们的税收是有增加的哦。所以蔡英文做这项代志，嘛是足多的总统要做不出来，就是税改。税改这个代志，2016年5月我开始做总统，我就甲迄阵的林权院长讲，咱爱做这项代志，哦，让税务公平一点，让我们收入比较少的人能够减少税负负担。所以这项代志，我交予林权做，伊用一年做出一个方案。2017年，咱上一礼拜因2018年开始实施，今年5月报税，足侪少年人感受讲，这个政府真的有在照顾我们。40万以下一年收入40万以下，基本上都免交税呢。